家好，欢迎来到老杨教拳剑85式入门学习。我们今天继续下去。今天我们学的呢是上部揽雀围。那么揽雀围呢，我们在第3式时候就学习过了，那个时候就是揽雀围。今天呢是上部揽雀围。其实呢和前面呢基本上动作是一样的，但是第一个动作呢有点两样。我现在呢今天这样，我现在再做一遍，让他们再跟着学。你们可以跟着我一起做啊。我们昨天做的是颈部八揽捶，颈部八揽捶到正式，颈部八揽捶最后是左脚在上啊，来左脚在上，是这样的。那么上部揽雀围呢是第一个动作呢要撇脚，撇脚以后呢手左手还是往下撤啊，往下撤，撤好以后呢这个右手啊，左手撤好，右手手脚有一个抱球掌，就是揽雀围。这个在这个右盆前面的动作揽雀围处，然后上面的动作呢就是上部，和前面第3式呢是一样的，是右盆，然后开始身体左转，捋，啊，转身，打手，弓步，挤，这个动作和前面的一样，然后往前。捧、捋、挤、按，里面呢就是左盆没有，就是从右盆开始，因为上部揽雀围左盆没有了。我们本来左盆是这样捧的，这左盆没有呢，是它这个左盆的动作变成是这样，撇脚以后一个转身上部啊，这个转身上部是这样上部揽雀围，啊，这个是上部揽雀围，然后这样啊，你们我在旁边。开口令，你们跟着做，大家跟着一起做。颈部八揽捶，颈部八揽捶，对的啊。好，第一个重心左移，重心左移，左移以后呢往左脚方面，然后手撤下来，做一个抱球杖，来收脚抱球杖。好，上步做右捧，右捧上去。啊，对啊，好，开始捋，左转身，对，转身捋，和那个一样。好，然后慢点啊，大手往前，好，然后分开，做挤，基本上对的啊，来啊，你们这样啊，基本上对的。然后这里面有一个这个动作啊，我们这个做的时候啊，因为我们前面是这个手啊，这个手本来是全变掌，你看这样收脚要完全在左脚上，然后转身的时候，这个往上推的时候，这手不搭在上面的，就是跟着一起上弓步，然后左转身，两手心对手心，把前面学的这个揽雀围的动作要把它想起来，就是这样上去。下来的时候，两个手心也要有一点相对下来，然后重心要后坐啊，人不要往后仰。重心后坐，然后弓步，挤。好，这样我们再来一起做一遍，从这套路方面来，这个套路方向，我带大家一起做啊，好，跟着做啊，来，这一个重心摆左脚，重心过来到左脚，抱球杖，然后转身上步，做右捧，好，来捋，转身平捋。挤，分手，后坐，要慢一点，重心坐在左腿，然后往前按，眼睛看前方，身体要中正。好，身体要中正啊，有点对，脚后跟要踩直。对，我们做弓步的时候，后面的脚都要绷直啊，往下踩。好，起来啊！今天我们就这个上部揽雀围。这个上部揽雀围后面还会出现。我们现在学到这个85式学到这个时候呢，后面的东西都是学过的很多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学的应该是越学越简单啊。除了那个从来没碰到的几个内容以外，其他的都可以把前面的东西想一想。如果看到名称差不多的，就往前
去把前面学过的，比如说颈部板揽捶啊，那就去找前面学的板揽捶，上部揽球位把第3式再去看一遍，然后再回来学呢就比较快了啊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的85式入门辅导学习就到这里，我们明天再见。